R&B 轻快情歌和周董对唱起来自然又动听，他是袁咏琳，曾是周杰伦一手捧红的师妹。Cindy 呢，其实在这个公司里面呢，就是担任词曲创作人。那他本身是就是自己会弹琴的，然后还有小提琴嘛，会作词又会作曲，还会多种乐器。袁咏琳才貌双全，如今还是一名运动夺牌健将。开打网球已有6年资历的袁咏琳，近日参加 ITF 国际网球大师赛，却一举拿下30家女双冠军和35家混双亚军。夺下奖牌上台开心领奖，袁咏琳在脸书上贴出多张英姿焕发的照片，和粉丝分享喜悦，写下现在网球员已经有世界网球排名积分，还说是不是应该要转行不做歌手了。运动带给我青春的力量，网球带给我前进的动力。袁咏琳音乐演艺事业表现亮眼，如今又多了网球健将封号，不管是练习还是在赛场上，他都全力以赴活出自我魅力。三立新闻高冠轩、蔡俊奇台北报道。